暴风雪袭美东，纽约降雪将超20英寸，缅甸政变，外商或撤，一带一路现变数。拜登1.9万亿救济法案另有动机，阻中共间谍入境，应拟收紧44领域签证。维也纳罕见大游行。欧洲第一国波兰、台湾签刑事司法合作协定。美国东北部遭受猛烈的暴风雪侵袭，从宾夕法尼亚州到新英格兰的整个地区将降下最高达2英尺的大雪。费城、纽约市和波士顿等东北部主要都市受到强暴风雪的影响。统计显示，几乎所有进出纽约市地区的机场航班已被取消。美国国家气象局 NWS 预测，宾夕法尼亚州东北部、新泽西州北部和纽约南部降雪量最大。CNN 气象学家戴夫·海宁说，在接下来的6到8个小时内，纽约州的降雪高峰将落在纽约市，预计降雪高达20英寸。他说，降雪速度每小时可能高达2到3英寸，在某些最强的波段中，甚至有可能在暴风雪中发生雷电时发生雷暴雪。纽约市降雪总量将继续迅速增加，目前该市已经降下5至8英寸的积雪，积雪可能高达20英寸以上。缅甸发生军事政变，执政党全国民主联盟表示，国务资政昂山素姬、总统温敏等高层周一1号清晨被军方扣留。昂山素姬等多名高层周一1号被军方扣押，昂山素姬被软禁在家。军方宣布全国实施为期1年的紧急状态，之后将会重新举行大选，国家权力也将移交给新当选的政党。缅甸多名国会议员及地方官员早上被军方上门拘捕，中共方面也在密切注视。有分析人士估计，军事政变也会带来政治巨变，缅甸与北京就“一带一路”达成的协议会产生变数。原来被称为人权斗士昂山素姬当政后，也引入了中共的“一带一路”。缅甸是中国“一带一路”战略中一个重要的国家，协助中国扩展在印度洋的影响力。早在2009年6月，北京与缅甸就签署了中缅油气管道项目协议，被认为是确保中共的能源安全。因为中国经济发展所需的石油等能源主要依靠进口，一旦遭美欧封锁石油，中共统治将遭重创。2018年，中共的内部文件披露，习近平要求与缅甸发展关系，例如中共在缅甸开展的蓝莓职业教育基地建设项目，其实是为中共军方在缅甸的据点服务。中共云南省教育厅的文件还揭示了中共在缅甸等东南亚国家实施的所谓教育项目，目标之一是输出中共的意识形态。2018年，中共决定在缅甸善邦北部援建横跨萨尔温江的新滚动大桥，该项目被中共视为中缅共建“一带一路”重要项目。北京在缅甸最重要的投资是耗资13亿美元在西部若开邦兴建的深水港和工业区。虽然若开邦内部暴力冲突不断，缅甸当局仍将这里设为经济开发区，西方投资者拒绝前来，中国却大力支持这个发展计划。新加坡国立大学政治系副教授庄家颖表示，军方接管缅甸政权之前与中国达成的相关协议恐怕会推倒重来，缅甸中央跟地方的利益不相符合，甚至会有冲突。中国包括“一带一路”进来带来不同的利益、资源、代价，由谁来承担呢？这将对“一带一路”在缅甸的持续发展会有比较关键的影响。拜登在1月初公布了他的1.9万亿美元疫情纾困计划，却在美国国会引起了很大争议。一些议员认为这个数字过于庞大。10名共和党参议员1月31号提议与拜登总统进行谈判，并寻求通过一项6000亿美元规模的疫情救济方案作为1.9万亿计划的替代选项。这些议员在联名信中提到，他们的提案包括用于疫苗、测试、治疗和个人防护设备的1600亿美元，并包括对美国人的疫情救助支票。
法案较拜登推进的 1.9 万亿美金救济计划有大幅度削减，预计并不包括对学校疫情期间重启相关的救济资金。参议员里克·斯科特直截了当地抨击了拜登的法案没有任何意义。他说，在过去的12个月中，我们已经花费或承诺了 4.5 万亿美元。我们不知道有多少钱没有花掉。我们需要帮助失去工作的人们，需要帮助我们的小型企业，让他们开业，需要使我们学校开放，我们需要把疫苗拿出来。但是这些激进的左派议程就是让人担心的，这仅仅是对左派和所谓自由派的回报。斯科特指出，不浪费额外的金钱来重新开放经济体，对美国公民来说是正确的事情。参议员查克·格拉斯利也警告拜登，若再出近2万亿美元是不计后果的行为。他说，虽然人们需要更多的疫情救济，但其中有一些项目是左派人士的政治目的，不要利用疫情来推动大政府接管美国经济日程。但面对众多的歧义，民主党方面却表示，他们愿意改变疫情救助方案的一些细节，但他们预计 1.9 万亿美元的总价格将保持不变。拜登表示，这个法案必须通过，没有如果，没有但是。美国国家脉动报道说，拜登政府一直鼓吹两党合作和团结精神，但现在告诉你，很遗憾，团结已经被取消了。英国政府于2月15号推出新政策，收紧可从事间谍活动的中国学生或研究人员的签证，并撤销已有签证，被外界认为是英国政府保护本国的知识产权和国家安全的做法。英国外交、联邦和发展办公室已经通知英国大学，对在国家安全领域学习或工作的外国人进行安全审查，包括在英国企业中从事研发的中国大陆专业人员。同时，英国政府准备停发或收紧44个领域的签证，其中包括人工智能、化学、物理、数学、计算机科学和一系列工程等领域。为了保护英国的敏感知识和技术，英国政府已经推出了阿塔斯批准计划，要求从事敏感学科学习和研究的外国学生申请阿塔斯证书，但来自欧盟、挪威、瑞士、加拿大、澳大利亚、新西兰、日本、韩国和新加坡的学生例外。阿塔斯计划原本主要是针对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研究领域，但是2020年已经扩展到了包括先进的常规性军事技术，例如飞机和网络武器等的领域。英国政府数据显示，2018年至2019年期间，英国有7300名来自大陆的研究生，其中大多数学生需要申请阿塔斯证书。同一时间，有3560名中国大陆公民在英国大学担任敏感学科的讲师和博士后。这些人在续签签证时受到了新的审查。英国外交政策智库亨利·杰克逊学会的传播总监阿姆斯特朗表示，英国政府是由于意识到了中共军方构成的威胁而改变了对其留学生的政策。他说，长期以来，英国大学忽视了冒充为科研人员的间谍对英国构成的威胁，这无意中助长了中共的军事野心。日前，在奥地利维也纳出现了罕见的民众大游行，相关视频在网上流传。这次游行被认为是奥地利民众第一次针对以大流行的名义控制人们自由和全球独裁的最大规模的抗议活动。网友纷纷说，欧洲站起来了。有网民推视频感叹说，这个游行像史诗一般，连警察也脱下头盔与民众一起游行。这可能是一个重大转折点。如果一切保持和平，我们与警察团结一致，那么实际上没有什么可以阻止即将发生的事情。有评论人士认为，西方国家的民众从来都呼吸着自由的空气，从来没有被政府过多限制人身自由。现在一些政府制定的左倾政策，对这些国家的民众来说是剥夺自由的开始。这些封锁、戴口罩、保持社交距离的各项规矩是制定给普通公民的，而制定这些规则的人却不一定遵守。民主和自由正在一点点被蚕食。
疫情使世界各国政府将测温、检测、健康码、疫苗、数字币一个个强加在人民身上。这种将自由人类变成奴隶囚徒的集权管控方式已经蔓延到了全世界。目前，大重构与大觉醒的较量成了一个世界范围的热门话题，被认为是人间的正邪大战。天主教维加诺大主教曾在写给川普总统的一封信中说，大重构的全球计划正在进行中，全球精英想征服全人类，采取强制措施，彻底地限制个人和所有民众的自由。大重构不是一个虚构的政治口号，而是实实在在的目标。现在是民众该觉醒的时候了。波兰总统杜达日前签署通过波兰与台湾刑事司法合作协定，双方将在尊重人权、法治、共同价值的基础上，强化打击跨国犯罪，增进司法合作，使波兰成为欧洲第一个与中华民国签署类似协定的国家。波兰总统府官网1月29号表示，该协定内容包括刑事司法互助、引渡、受刑人移交、法律及实务见解的分享、追诉犯罪及犯罪预防资讯分享等5大领域的刑事司法合作原则与程序，是台湾所签署的第5个刑事司法互助协定。波兰与台湾刑事司法合作协定历经4年磋商，2019年6月，由台湾驻波兰代表施文彬与时任波兰驻台湾代表梅西亚在中华民国外交部共同签署。中华民国行政院于2019年7月通过协定，同年12月立法院3读通过。现在波兰也完成其国内相关程序，包括参众两院分别无异议通过，总统签署并公告，波方将正式致函通知台湾。根据协定规范，通知日将作为波兰与台湾刑事司法合作协定生效日。中华民国法务部在签署时表示，签署这项协定是台湾与波兰在刑事司法合作上的重要里程碑。感谢您观看希望之声 TV， 我是如意，节目由新培、伊森、冠奇制作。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赞、点击小铃铛订阅。我们下次时间再见。